加油，加油！好，那我们好好介绍自己一下吧。来，新的同学大家好，我是海边一的沈一真。对。今天来参赛的很多都是一年级，真的现在的人。一年级是要拼的，先拿一个冠军，以后会有风，对不对？他准备好了。好了，我们也是请我们的评审老师为我们讲评一下。沈同学好，我觉得整个起来感觉是不错，然后，但是我一直觉得你应该在选歌方面可以再选一些更适合你的歌，对。但是刚才那首歌是比较安全一点，但是可能在表现上面，因为歌唱比赛的话，毕竟要跟其他选手一起比的话，就是亮点啊什么，可能要突出一点，这样子。那以上就是以后再注意一下，谢谢。谢谢老师。所以会紧张吗？会吗？一年级没关系啦，2年级就不要紧张。有信心明年再来一次吗？有。有。粉丝团你们要为他再加油一下吗？我是觉得我真的觉得他的人缘很好。你站在我旁边好了，我们接下来一起主持好了，你好，很好用。来，我们为他欢呼一下。在台上啊，这样永远都在台上的。好，那谢谢你。谢谢我们的沈一真。